老公有这种打呼声可能会致命，一定要赶紧送他来医院。之前就有一个30岁的男人睡觉的时候打鼾，导致呼吸暂停，不幸离世。有的呼吸声会诱发心梗、脑梗，赶紧来听听你的老公是哪种呼噜声。第一，牛叫式，这种没啥事，可能是白天工作太累了。第二，卡痰式，这种也没事。第三，正唇式，除了会喷口水，有点臭，也没啥事。第四，电钻式，也没啥毛病。第五，断气式，这个一定要警惕，赶紧带他来医院。这种叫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气道过于狭窄，吸不到足够的氧气，血氧量下降，时间久了容易导致房颤、高血压，甚至心梗、脑梗，严重的可能会致命。